我说能长草的地方就能种出这样的小西瓜，像这样的小西瓜呀，我一口气就能吃十几个，把它誉为世界上最小的西瓜一点都不为过。当水果店卖到上百米一斤，那维生素 C 的含量更是普通西瓜的好几倍，只需那么几粒种子就能长出一面西瓜墙。其他的地方呀，除了西瓜还是西瓜，在阳台爬满窗，种在小院爆满墙，无需管理，新手小白也会种。家里有孩子的推荐你也种几棵。